竟然在这偷吃老爸的菜，我要告诉老爸。姐，坐下来一起吃嘛，我才不上你的当呢。有人，你这太好吃了。可能把菜都吃完了，早上回来只能交代呀。没事，我有办法。老表，我姐失恋了，她一个人在那哭得稀里哗啦，我们去看看。嗯呀，她什么时候交男朋友了？最近刚谈的，才两三天就被甩了。好好，去看看。大姐，别哭了，不就一个男朋友吗？大不了再找一个呗。哪里有那么好找呀？这还不简单啊？这么好呀，我马上下载试试。老表，还是你有办法。姐，你看桌上都没什么好菜了，我们去买点好菜招待一下老表。老表，你先吃着，我们先买点菜，马上就回来。行，你去吧。大神，今天能吃我的菜啊。